会晓啊，听一工唱、两工唱，再听两年了后，才发觉讲哇，这首我嘛会晓啊。问题，咱若搁思考着讲，伊个歌词写到落尾，这回我转去，我特别个注意个听，哇，听者煞错一条。因为母女的人生就是讲，伊拢陪人客安尼哄摇来摇去，啊摇到落尾时阵，伊拢无法度，伊怎讲一句讲啊，叫大家拢总来跳舞啊，不管伊虾米人，拢甲当作虾米货，当作面盲。我今日若大家讲，咱今日台湾的前途，咱拢甲当作面盲，不管拢总甲变虾米货，拢无要紧，拢甲当作面盲的时阵，我想，咱今日就唔免受训。咱今仔日唔免阁有心阁起来讲，咱要会当思考的是虾米物件？吼、哦，所以唱歌咱会当唱出讲，咱心内的愿，吼、哦，咱心内到底有虾米款的这个思想？吼、哦，这是真要紧。咱若流行歌唱十年，甲咱家己本土的歌，你甲唱十年了后，你会发觉着讲。咱愈唱会疼惜咱这个台湾这块土地，啊，若无的时阵，我阁看阮隔壁迄、那个，伊咧唱卡拉 OK 迄个人吼，毋是讲唱卡拉 OK 无好啦吼，只是感觉讲伊唱到落尾，伊最近阁唱一首曲吼，我感觉嘛足奇怪，伊若像咧问迄个问句吼，伊头一句敢若若像唱着讲，讲伊讲。伊要做啥物事？伊比别人较认真，伊嘛比别人较拍拼，啊，是安那比别人较歹命。吼、哦，这首我唔知伊个名叫做啥物事吼，但是我袂晓唱，不过我知伊个歌词就是安尼。啊，这当然是咱大家拢咧问个问题，是安那有当时咱比别人较认真，啊，比别人较拍拼，但是是安那比别人较歹命，这是当期台湾人。你敢无感受到咱拢是安尼？因为咱无国家，咱台湾毋是为着台湾人咧建立，是为着流亡伫台湾的中国人，因的福利拢互因享受，莫怪咱拢是安那那比别人较歹命。啊，毋过今仔就无共款，吼、哦，咱已经精神，咱要来唱出咱台湾实在咱本土的歌曲。好，来我即摆吼，请两位吼，因为。这两位是，因拢真会教歌吼，因拢真有经验，吼、哦、啊来教大家来唱这几首歌曲，吼、哦、好，谢谢。来，啊，真欢喜哦！啊，咱今仔日当伫这个民胜福茂富人摩沙法里建国会，加同齐来学习关系着遮啊，听台湾的一挂歌吼。哦啊，这几首的歌呢，拢是台中州的陈秀长吼，伊特别啊为咱精选吼，啊伊昨暗佫特别为咱写一个新的歌吼，《Glory Formosa》吼，啊咱这首来听的最后，啊咱先来复习一下吼，来复习咱以前吼，伫顶啊上一届啊顶顶届遐有唱过一挂歌曲吼，啊我有听过讲吼，有唱过《福尔摩沙》，从咱对这首开始，好不好？这首你也想唱的，会当请你较大声、较勇敢来唱出这个《福尔摩沙颂》吼。我感觉这首吼，伫我差不多三四年前听过是啊，听了感觉真感动吼。啊，咱同齐来欣赏吼，啊，同齐来吟唱。福尔摩沙，茫茫的海。那个潘水哈，咱气哈，小可啊，较低一丝丝啦哈，嘿，来调降一下下哈，安尼咱可能会较红的。嘿，安尼好，安尼较差不多哈。Formosa, dan bang dan ai, cincin ah,
来第一节了哈。父母撒咱的梦，咱的爱，亲像阿母叫阮的名，摇啊摇啊摇，笑啊笑，永远抱着美丽的梦。父母撒咱的梦，咱的爱，有咱祖先熬过关，摇啊摇啊摇，笑啊笑，永远抱着美丽梦。第三节，父母撒咱的梦，咱的爱，有缘无回来期待，摇啊摇啊摇，笑啊笑，永远抱着恁的梦。父母撒咱的梦，咱的爱，亲像阿母叫阮的名，摇啊摇啊摇，笑啊笑，永远抱着美丽梦。父母撒咱的梦，咱的爱，有咱祖先熬过关，摇啊摇啊摇，笑啊笑，永远抱着美丽梦。父母撒咱的梦，咱的爱，无怨无悔来期待，摇啊摇啊摇，笑啊笑，永远抱着咱的梦。哦，我相信咱今日甲这个民政府这个授婚的中间，咱拢是为着理念来结合哈。参像一个婚姻哈啊，因为理念来结合哈，拢是会当经得起考验哈，会当经过困难的中间，依然会当啊真坚定来徛立哈，徛起啊咱。人民政府嘛，同款吼，有真侪挑战的中间，但是咱拢有水的梦，啊！伫这个梦的中间呢，咱大家互相来学习，啊！一部分呢，我嘛是想用祈祷的心情吼，为着咱这块土地，啊，用诚恳的心，用谦卑的这个这个精神吼，咧敲锤，吼啊！咱酒店伊带咱选一首愿吼。来，咱的手中有这个愿哈，咱刷起来唱一首哈。为这块土地，我诚心祈祷，愿主的真理那更全地遍照。为这个城市，我谦卑憔悴，愿主的话名临到这个百姓。愿全能天父上帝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颂响甲悲伤离开阮的心中。愿全能天父上帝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盼望甲喜乐永远在阮的心中。来，咱邀请这个萌萌哈，哈，伊也是咱的生力军，哈，真欢喜哈，邀请伊甲咱同齐哈。好，来咱前奏哈，这首歌哈，我头一遍听的时候，哦，感觉不知不觉就哦，真正是。会流目屎吼，因为就为着这个土地吼，咱拢来诚心的祈祷。
就来给咱台湾人的命运，甲好咱的上帝。好，咱同齐啊哈。为一个土地，我心心祈祷，愿主的真理那更全地遍照。为一个城市，我欠比憔悴，愿主的话命临到这个百姓，愿全民天父上帝，愿你好降临，愿送香甲悲伤离开阮的心中，愿全民天父上帝，愿你高降临，愿唔忘甲喜乐永远惦阮心中。起个唱看讲一试试啦哈，谢谢。咱搁讲一试试哈，咱可能会较好唱。哦，是。咱这个调吼，唔是佫共类吼，咱是对，吼，伊是爱唱。愿一个土地，我相信基督，愿主的真理，那更全地遍照。为一个城市，我欠比憔悴，愿主的话命临到这个百姓，愿全能天父上帝，愿你国降临，愿送香甲悲伤离开咱的心中，愿全能天父上帝，愿你国降临，愿梦甲喜乐永远惦阮心中。哦，真好吼！伊这首歌曲吼，意思就是讲，你唱的时阵，爱一方面去思考，一方面去甲想吼，是安那咱有这个心愿。我感觉长期以来，咱拢一直无一个国家，感觉讲真可怜吼，亲像中华民国流亡政府。伊拢甲你问讲，你要爱虾米货？但是台湾人戆戆，敢若甲应一句讲，我巴肚若顾会饱就好啊。所以伊讲好，我予你18%，我予你骨较好个，骨较好个。但是敢全部个人拢有，真歹势，敢若台湾人无尔，其他个人拢有。但是当咱台湾人若佫开始佫讲，咧乱个时阵，伊佫讲咱无理性。当咱咧邀过送香的时阵，伊敢若要问咱讲，你要爱啥物件，我予你。但是咱知影，不管这个流亡政府予咱啥物物件，咱心内拢未满足。毋是予咱真悬的教育，毋是予咱读册，伊用竞争伫咱的心内底了后，你有当发觉着讲，囡仔甲囡仔拢总一直竞争，伊无去想讲。我的国家唔知对倒位去，拢无要紧，只要我若第一名就好啊。所以即卖人一直敢若想讲，我若只要第一名，我若赢恁大家就好啊，其他拢无要紧。我若只要我会霸，我不管你啥物人，我会当为着即、這个，吼、哦，我顾家己的母囝，家己的巴肚会霸，其他我拢总无要紧。我捌拄到一个已经大学生。伊捌甲我讲，
我真有钱。我讲是安怎？伊讲我吼，规个侏罗纪公园岛拢花买起来。我讲伫倒位？伫网络内底。啊，伊感觉足欢喜个。我讲是安那？你来欢喜？因为规粒岛拢我买起来。我讲啊，伫倒位？伫网络内底。啊，伊足欢喜个。啊，毋过我听了，咱毋知欢喜袂？当你个囝来甲你讲，爸爸妈妈，我已经将规粒岛拢甲买起来，啊！伫倒位？伫网络内底。咱无想到讲啊，网络若无去，规拢无去。这就是咱台湾人毋知有去思考讲，咱今仔日所欠缺是虾米货？是一个真真正正属于咱会当去听的国家，因为咱从古早古早以来拢无这个国家的观念。敢若讲哦，中华民国就是咱的国家。问题伫几两年前，我国小捌唱过一首歌，叫做《中华民国颂》，对青海的草原一眼看不完，甲后壁规首甲看甲了，拢甲咱无关系。黄河长江，只要水不断，中华民国永世长存。我讲啊，甲咱是啥物关系？一点仔关系都无，敢若有一项物件甲咱有关系尔。就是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奉行伫咱台湾，敢若这个中华民国流亡政府这个名伫咱台湾有关系尔，其他你讲伊迄边吼峰峰相连到天边，迄嘛甲咱无关系。啊，伊迄边长江黄河水不断，迄嘛甲咱无关系。吼，啊，迄边高山卧当资源丰富，嘛甲咱无关系呢。咱台湾。是安那徛伫即个土地，拢咧去关心人个物件，有关系无？所以前一阵啊，当我伫网络开玩笑，甲大家讲讲，美国是啥物所在？我若讲讲，美国是台湾未合并领土，大家拢讲咱笑个，嘛较是毛影。台湾是美国，吼、哦，美国是台湾未合并领土。我讲。这句话在人讲的呢，啊，因为中华民国就是安尼甲咱骗，所以我咪使安尼讲啊，吼、哦，所以咱去思考看咧，这个事实有合无？吼、哦，所以我真唔盲讲，伫咱这个心内一个祈祷内底会当看见讲，这个国家咱需要，伫咱心内底，吼、哦，唔盲咱会当求这个爸吼，啊会当予咱一个国，因为你有国的时阵。你才会当得到安稳，无你的财产、你的物件、你的种，亲像一只瓜牛吼，爬去甲德高上顶悬，啊，才看看讲哦，我征服世界啊，啊，淡仔真欢喜。但是这支德高若倒落去，你会感觉讲安那只戆，吼、哦。所以咱台湾人互骗，甲是已经变作是安尼，认为讲你已经爬甲世界上悬咧，只不过是爬甲德高顶悬尔，你若甲弹落去，就倒去啊。所以这个国家是咱心所爱的所在，咱来搁唱一届吼，来我给你来，吼我给你，咱大家吼，咱拄只声啊唱袂出来，原因就是吼，咱的声拢无开吼，咱的声爱放大吼，较轻松甲唱我给你。你敢知讲我声哪只够唱歌无？我唔敢讲我真够唱歌，但是我唱歌拢真轻松，原因就是伫，这是一个原住民阿嬷甲我教的吼。伊讲吼，你若要爱唱歌真简单吼，透早去玉山遐吼，啊找看迄黑熊，啊若黑熊找着了后，甲弄一个啊肯走，啊走的时阵啊一边走啊一边喊救命，啊走几遍啊吼，你唱歌就足大声。好，来，咱来，吼、哦、来，咱来唱看嘛吼，来，我见，好来。哒哒，嗯，来。为一个土地，我相信基督，愿主的真理那更全地遍照。为一个城市，我谦卑憔悴。愿主的话名临到这个百姓，
愿转向天父上帝，愿你国降临，愿双向加悲伤离开阮的心中，愿转念天父上帝，愿你国降临，愿恩望加喜乐永远在阮心中。咱可能若唱真济，咱的歌时拢毋知讲，即个平安甲喜乐，若藏伫咱的心中是何等的好吼。我感觉讲，我真爱向大家讲的是平安，因为平安才是真真正正吼的福气。吼，我感觉台湾人若大概问着拢食饱未，因为食饱，明仔载嘛是腹肚骨枵。啊，你好无？明仔载，今仔日真好，啊，明仔载毋知影。但是平安是一个永永远远，这个平安甲喜乐，若踮咱的心中内底，咱就会当得到讲，什么叫做真真正正的平安。所以这个平安，毋是讲用言语来形容吼，嘛毋是讲用什么款来予你满足，也是讲什么物件予你看到。这个平安就是讲，在你欢喜的中间，你会当接受在你心内底的欢喜。所以咱台湾话写甲真水吼，拢予这个中国文字来甲改变足济项。亲像讲，咱若咧讲这个人讲话真心实，这个心实毋是真趣味吼，心实是心内适合，就是咧表示讲你这个人所讲的。你的平安，你的喜乐，愿望在我的心内底，我真适合，就是心内真适合。啊，毋过若予因用迄个汉字吼，甲改过就变作精彩，吼、哦，亲像台语文内底嘛，足侪讲凊彩，即、這个凊彩是一个真尊重，就是请你裁决，毋是随便哦，吼、哦，所以请咱会当给你讲，伫即、這个来。安来谁？哦，宋香，宋香，哦，歹势来，哦，来来，善，人咧讲是讲善香啦吼，啊，毋过伊这是宋，就是刚才讲伊就是宋氏的宋，丧尸的丧吼，那用迄、那个哦，做宋氏的宋吼，宋香人，嘿。宋香人吼，啊，这个或者寻找这憔悴吼，这就是咱因为伊就是要配合伊这个台语的押韵吼，啊，所以你看讲愿宋香就是贫穷吼，宋是这个吼，宋香甲悲伤离开咱的心中，吼，这就是伊的意思，就是要用安尼，嘿，对，安尼过来。咱即卖吼，我是毋茫讲咱逐首歌拢来去甲唱过吼，过来咱来唱一首即、這个另外一首。好 ，Glory Formosa， 好，伫咱内底有一个 Glory Formosa。好，好，冇紧冇紧，来。好、哦，来，就以这首吼、哦《Glory Formosa》是一个进行曲的调吼、哦，所以咱等下唱的时阵会当较活泼无要紧吼。伊、哦、这个《荣耀佛摩萨》就是讲，咱大家来念一遍这个歌词吼、哦，因为这歌词就是爱念的顺序，你唱才袂去卡掉吼。来，来，咱大家聚集为台湾来勇敢向前行。行到咱要永远得胜的所在，虽然这路崎岖歹行，搁心灵软弱野身，但阮深信这是荣耀的证书。到迄时，咱得到胜利，咱得到永远的胜利。咱大声唱哈利路亚！福摩沙是神赐予咱的国家。
好，第其他这是第二段歌词哈，就是讲，咱着常常聚集勉励，为台湾来祈祷，愿主恩典遍照荣耀和摩萨。咱行这荣耀的路，虽然有危险的时，咱的信心是建立在神的帮助。好，伊只后壁副歌就是到迄时吼。无紧，咱拄开始唱吼，免唱伤紧吼。当然，我伫遮向大家表明，就是讲，因为阮是一个基督徒吼，啊，因为教会的歌真侪真侪吼，当中可能会甲大家听起来拢会无共款。但是，毋是讲基督教就是要来吼，我毋是来宣教吼，只是感受着讲。足奇怪，较早阮伫教会内底生活内底，拢会去读着即个白话字。啊，白话字愈读愈读愈读到尾时阵，会发觉着讲，咱的国家吼、会发现咱的国家的问题，咪发现着咱台湾中华民国流氓政府甲咱教育的，是真侪咱失去的所在，就是。因甲咱教育竞争，但是日本人伊甲咱教育的是叫做团结、互相勉励、互相扶持。这是敢若全世界吼，足奇怪。你若要互一个国家灭亡，你只要甲真紧，伊就会当当中灭亡，就是甲竞争甲排落去，甲排第一名、第二名、第三名、第四名。所以我常常拢伫阮隔壁吼，看到因。囡仔若摕物件、摕奖状啊，转来时阵吼，啊，足欢喜个，啊，拢会摕来遐讲讲，哦，阮囝佫摕着啥物奖状，我拢甲讲，我捌摕着一张奖状，就是吼，清洁比赛我得第一名，啊，伊嘛真着惊嘞，即妈妈讲，啊，你当时去参加清洁比赛，咱遮当时举办，伊讲啊，因为咱这条街敢若我参加尔，所以我第一名，吼、哦，所以即毋是讲。清洁问题不是用来比赛，真侪物件不是讲用来竞争，用来用着第一名，代表你就是着得着第一。凡事是你输了愈济，所以伫阮较早教会的生活内底，拢甲教育着真侪，讲看到即个电视广告讲，唔通互你的囡仔输伫起跑点，等阮教会长老。伊受过日本教育的吼，就讲讲，你若赢伫起跑点，但是你会输较足济，你会输在终点。啊，确实，我用四十年的经验来甲证明，确实有影。因为我真侪同学，伊拢感觉讲哦，读册冠军第一名就是会当代表一切一切。吼、哦，我即毋是咧讲读册无好，但是当伊读甲，伊妈妈拢甲伊讲，你毋免。读遐济，吼，你拢唔免做工课，干那专心读册就好，吼，读好真牛真牛，啊，成绩来当真好，安尼就好啊，其他你拢唔免管。结果你敢知我迄个同学即摆咧创啥？伫街路咧捡混杂啦。我讲这敢第一名，咱看到咱心内唔知感受啥物款，吼，所以有当时咱会当去思考着讲，咱要争取的是啥物？咱爱互相来勉励大家。当第一名，咱当中若有一个第一名的时阵，伊会当扶持别人，买当伊第一名。大家全部拢第一名，这才是咱的，吼、哦，咱所要爱的。来，咱来唱《荣耀福尔摩沙》吼、哦。来，那得，来。来，这较轻快吼，来，我先唱一遍吼，来。嗯，然后过来，好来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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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嗯哼哼哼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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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咱大家出去为台湾来勇敢向向前行，行到咱未演完电线的所在。
虽然这路崎岖歹行过，心灵软弱坚强，但愿深信这是荣耀的战术。到彼时，咱得着胜利，咱得着永远的胜利。咱大声唱哈利路亚，佛摩萨是新苏咱的国家。好，来，有看，有这吼，这就是迄个步骤，啊，像安尼，快乐像咧骑马安尼同款，吼，伊个附点的，你也唱出来吼，伊这首歌曲是源自于这个芬兰颂吼，芬兰这个国家，我相信咱大家拢真知影。伊是真爱唱歌的国家，甚至芬兰颂内底，伊本身要甲这个曲当作因的国歌的时阵，因感觉讲因唱歌会得到这个胜利，所以你唔通看讲吼，咱咧看这个哈利路亚是啊，这都是美国去编咧花的赞美声吼，还是讲啊，这都基督徒咧唱的歌，哈利路亚的意思，直接就是咧甲咱讲。咱得到永远的胜利，我相信咱胜利不是要得到讲啊，咱今仔赢你就好，明仔载唔免，吼、哦，唔是吼、哦，是永远，这个永远我相信拢知影，吼、哦，咱永远的胜利就是哈利路，哈利路亚，来，咱来唱看吼、哦，来，噔噔噔噔噔，来较慢嘞吼，赶紧来，预备，来。咱大家出一位台湾来，勇敢向前行，行到咱要永远得胜的所在。虽然这路崎岖歹行，苦心灵软弱硬撑，但愿深信这是荣耀的战术。到彼时，到彼时，咱得着胜利，咱得着永远的胜利。咱大声唱哈利路亚。佛摩萨是新苏咱的国家，来，再加快来。咱大家出一位台湾来，勇敢向前行，行到咱要永远得胜的所在。虽然这是崎岖歹行，有心灵软弱延伸，但愿深信这是荣耀的战术。到彼时，到彼时，咱得着胜利。咱得着永远的胜利，咱大声唱哈利路亚。佛摩萨是新苏咱的国家，来你端，咱就向上主这边的伟大湾来祈祷。愿主恩典遍照荣耀佛摩萨，咱行这荣耀的路，虽然有危险的事，咱的心是建立在新磐石。咱的好喜心，好这你，咱的着胜利，咱的着永远的胜利。咱大声唱哈利路亚，佛摩萨是新苏咱的国家。哦，来，这吼、哦、这爱愈唱愈欢喜吼、哦。这个荣耀佛摩萨吼、哦，咱会记哩讲，伫咱的台湾，我问过足侪囡仔。伊拢唔知啥物会叫做荣耀，慢慢听因为写着讲荣耀，这个是啥物意思？当咱的作文，你若看到咱即个基础联考作者物件，学生囡仔咧写作文的时阵，你会当发觉到伊拢写着啥物话？写着伊
本身的主体关系，伊将来唔爱去烦恼着别人到底是要安怎，伊将来唔爱去思考讲我做这个代志了后，会影响着后边的人，会什么款的情形。所以咱看过，我真幸运吼，我应该来讲吼，我自囡仔吼。伫教会内底，阮三个老师拢总是日本人。当我细汉的时阵，去到教会拄到因，真正是有够衰。吼，人咧讲足衰，就是像迄种的。因为安那讲，对囡仔开始，这三个老师吼真歹。啊，一个其中长老就是阮学校的校长。啊，这个校长吼，大概拢叫阮礼拜六下午都爱去教会集合。啊，集合就创啥？读这个台湾吼、哦、白话文字，然后白话字迄种的。啊，过来第二点就是爱学唱歌，第三点就是爱学日语。啊，我安尼读安尼读吼，我最对一年啊吼、哦，国小一年，万叹甲国小六年，拢感觉讲哦，这人吼、哦，这老师哪有人遮侥幸吼？家己的囝哪会叫来安尼？安那叫阮遮，安尼一直叫阮爱读爱。但是在这个无形中间吼，我会发现着讲，因迄个精神，你思考未到，是咱即马所真欠缺。因为因有一个头壳内底拢有一个物件，叫做荣耀，这个尊荣。我感觉因日本人上注重的就是，吼、哦，这个荣誉。按古咱来看中国吼。伊嘛真注重荣誉哦，但是伊注重荣誉，拢注重伫倒位，注重别人去死哦了，拢无要紧。吼，这是阮老师甲我讲的。伊讲，你知影中国，伊要摕到一个皇帝所颁发的叫做贞洁牌坊，爱死偌济查某人，这查某人爱死偌济翁，啊，然后经过几年、几年、几年、几年。甚至伊个查囝若嫁一个，伊个翁就拢爱甲杀了死。啊，听讲要摕到这个贞洁牌坊的荣耀，爱安怎？爱48个，48个，恁这个家族内底闹48个女性，翁若死去无骨再嫁，啊，拢骨无发生问题，安尼你就当得到。但是这个家族内底，上大的这个人，查甫人，伊不时看到查囝生几堆，全甲嫁嫁找了后，然后呢，甲因查囝头讲讲，咱阁欠三个就用得到贞节牌坊，所恁三个甲杀死，啊，咱来互皇帝颁发贞节牌坊，你看好无？诶，查囝嘛讲好呢，足奇怪，伊那袂去想讲。哎、欸，啊，台戏啊，阮翁都无去啊呢。伊讲迄翁吼无要紧，所以你看中国贞节牌坊，伊是安尼来建立，安尼来讲骗。但是我相信古早台湾人和日本教育的时阵，伊是非常高水准。伊这个荣誉唔是讲用表现，用迄种骗。吼、哦，我会记得较早清洁比赛。就是将恁家的家具拢总爱搬搬出来外口，啊扫扫清气了后，啊警察来甲你看看，讲好无问题，你再佫搬到入面。啊，但是因无比赛，因敢若讲你若垃圾，就是爱甲你处罚，安尼尔。伊真侪真侪拢无用伫比赛，但是你有发现着讲，咱即马若比赛藏在咱的台湾人咱的每一人的心中的时阵。伊毋知讲这比赛会发生偌大个危险，亲像驾车嘛咧比赛，吼、哦，咱足侪少年人讲，啊你哪会骑车骑啊紧？哦，我感觉我即台都我若骑赢伊，我就足欢喜个。问题是骑赢人个时阵，所附带条件有可能就是爱丧失性命，吼、哦、啊有个人嘛讲啊命无去无要紧，只要伊讲。命无去嘛，不要紧。20年后，伊阁是一个好汉。这是一个真错误观念吼。所以
咱伫即个台湾佛摩萨即个美丽之岛的内底，毋忙咱会当建立一个真荣耀、真荣耀、真水的一个岛屿吼。来，咱过来，我咱吼，毋是讲今仔一届都甲唱完了吼，是感觉讲恁会用用心尽量去复习吼。我相信咱若一届一届安尼唱的时候，你甲唱几遍啦吼，你会感觉这歌吼啊，愈唱迄个味道就愈出来吼。来，咱过一届吼来。来，好来，来，咱大家出一位台湾来，勇敢向前行，行到咱面永远得胜的所在。虽然这路崎岖歹行，搁心灵软弱也深，但愿深信这是荣耀的结束。到彼时，到彼时，咱得着胜利。咱得着，咱得着永远的胜利。咱大声，咱大声唱哈利路亚。佛摩萨是神属咱的国家，咱着常常出一面的为台湾来祈祷。万主恩典遍照荣耀佛摩萨。咱行这荣耀的路，虽然有危险的事，咱的心心是建立的新邦站。老一世高一世，咱得着胜利，咱得着，咱得着永远的胜利。咱大声，咱大声唱哈利路亚。佛摩萨是神属咱的国家。哦，谢谢。时间唔系够嘅，阿哥来。哦，我大概拢咧问一句话哈，唔要紧，咱过来最后一首哈。天佑台湾，天佑台湾。好，那我先。声明一下吼，这首歌绝对不是我做，因为伊这名跟我同款吼，但是不是我先讲还好，啊，无恁大家啊，该拢，我感觉讲教了啊，大家拢要甲我讲，啊，你有唱片咯吼，还是 CD 一块给我，我讲无啦，我无迄个物件，不是我真苦苦，实在是这不是我，吼，所以恁若要爱 CD， 你可能爱去找真真正正这个政治人吼。伊是一个医师，啊，住伫二水，啊，真拄好，伊我嘛是住二水，啊，我常常拢伫街路逢拄着吼，拢会感觉讲，大家拢看着我讲，哎，你开演唱会吼，因为伊拢先甲问讲，哦，你政治人吼，我讲嘿对，啊，你是毋是真爱唱歌？讲袂歹咧，我嘛真爱唱，啊，你敢住二水？我讲嘿哦，啊，你迄演唱的票一张会用给我袂？我讲我将来吼，那开演唱会，想家伫阮家开尔，唔捌咧看这个，唔捌咧看这个外口，拢伫阮家尔。啊，你若无去嫌来阮家，我唱互你听无要紧。伊讲唔是啦，你敢是开一个演唱会？我讲无咧，原来这个演唱会，这个政治人是伫美国，听讲伊唱迄个《福尔摩沙》送了，哇，真济海外。台湾同胞吼，台侨拢真感动。啊，回来时阵看到我，就是讲，迄个就是我，其实唔是吼。啊，唔嘛，咱大家伫只会当分得清楚。吼，啊，无要紧，伊只歌拢真水，即拢会当来甲伊演唱吼。天佑台湾，吼，我真爱看到讲，伊只歌词内底，拢有写到讲，台湾是一个美丽的岛屿。是我心爱的国家，咱唔知捌去甲回想过无？你对国小、幼稚园开始，啊，甲遮久遮侪回来底，有倒一首歌讲，这就是咱的国家，拢有描写着讲，描写到讲，台湾是我的国家，我甲找了找吼，敢那无？拢甲讲，咱的国家是中华民国，啊无就是迄边。吼、哦，关山迄边，哦，迄边有足济关山啊，足济海，吼、哦，迄拢是咧讲台湾海峡的迄边叫做支那。
我较早会记你讲，我若讲讲吼，啊，迄叫做吉纳，因为阮的老师拢讲迄叫做吉纳。我讲讲啊，即个吉纳人，话人拢甲骂吼，讲你若乌白讲，迄是中国人。我讲安尼哦，啊，但是吉纳就是中国吼，这是无唔对吼。所以咱心内底拢无一个唱出来歌是咱台湾，是咱的国家。啊，特别这首拢有写着，吼、哦，咱来个唱，啊，来个欣赏，来，天佑台湾吼、哦，好，来，来，台湾是一个美丽岛屿，徛伫太平洋西方。善良单纯坚强的民风，代代地吃力生团。台湾是一个美丽岛屿，徛在天和地当中。有日甲月有天星来作伴，行过风雨袂孤单。虽然历尽风霜受尽吞打，但是春风吹故乡。虽然坎坷的路一步又一步，我会勇敢站在这。台湾是一个美丽岛屿，是我心爱的国家。谢谢哈、哦，这个天佑台湾的歌，唔忙咱会当去甲想想甲唱，你就会当去解答着我隔壁咧唱卡拉 OK 一个问题。吼、哦，伊是安怎那会比别人较认真，佮比别人较歹，吼、哦，比别人较拍拼，比别人较认真，但是却比别人较歹命，因为伊无心爱国家。吼、哦，好，谢谢大家参与，好，来，起立。立正，来，休困十分钟。
的嘴星好做伴，伊一言定亲像山，打开未来向前看。台湾咱的命，台湾咱的命，为伊来打拼。太平洋讲早安台湾 Formosa， 一生一个梦，只求台湾的平安，台湾山的百合花，唱着母亲的愿望，自信自信坚持和平，疼惜母亲，疼惜囡仔，有一子一女来自人，这就是咱台湾。早安，父母山，早安，父母山，早安，父母山。早安，父母山。有你的心，牵着阮的梦，走过一段坎坷雨水沟，阮的心向着太平洋讲早安台湾，父母山，一生一个梦，只求台湾的平安，台湾山的百合花，唱着母亲的愿望，自信自信
坚持和平。疼惜母亲，疼惜囡仔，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这就是咱台湾。早安，父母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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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早安，哎，各位，时间到咯。请就坐。各位学员请坐坐，今天就是咱台湾的英雄地主宅教授要甲咱做演讲，请起立。立正，行礼，请坐。啊，各位，咱民政府的这个学员哈，啊，兄弟、小弟、先妹妹哈，大家早安，大家好。啊，各位真辛苦呢哈，昨啊坐到即马呢哈，啊，但是袂歹啦，今仔天气吼，无讲遐热哈，啊，咱头壳顶。哦，还有电风呢，吼、哦，即马是第七届啊呢，吼、哦，第七届开始有电风啦，吼、哦，啊，第一届到第七届是无呢，吼、哦，第一届是寒甲皮皮喘，吼、哦，啊，等于个感冒啊呢，吼、哦，啊，佫刷了前几届啊呢，吼、哦，我讲了时喏，规身躯那三温暖呢，拢淡去啊呢，吼、哦，所以我甲秘书长讲，哎、欸，拜托你啊，哈。啊！你无冷气嘛，有电风安尼吼，啊，做有影呢，吼、哦、啊，真正有电风安尼吼，吹咧到地吼，煞爱空气呢，哦啊，即嘛无偌通呢吼，上、哦、好是爱困，啊，若是无好是上热呢吼，啊，真欢喜啦吼，搁一摆啊，第七届啊吼，已经进入去第七届，所以真无简单吼。哦差不多每两礼拜都安尼五六十个吼、哦，六七十个人安尼，全台湾安尼叫遮人来遮上课吼、哦，啊来了解咱台湾哦是非常好啦吼、哦。啊最近唔知大家有注意无吼、哦？最近的消息就是讲，金门有两个金门人吼、哦、去 AIT 请签证，啊结果呢？因的国籍呢，佮写做中国啦吼，啊，即看起来是正确的吼，因为金门马祖啊，就是中国的领土啊吼，啊，台湾我都唔知影，台湾人若去 AIT 吼，去请签证吼，伊的国籍唔知安怎写啦吼，啊，但是照这个咱林志兴秘书长咧讲吼，伊是写讲台湾啦。国籍难写台湾啦吼，啊，但是我想个，安尼是对啊，唔对吼？因为美国一再咧讲，啊，你台湾都唔是国家咧吼，诶，啊，咱个国籍那变作台湾咧吼。啊，我会记差不多1975年吼，即嘛得要40年前吼，我伫瑞典摕到瑞典籍个时阵吼。瑞典发给我迄本护照吼，我出生地吼是写台南中国吼，
迄、那个台南请啦，嘛是请中国嘞吼。哦，迄当时就是已经甲你讲做台湾是中国啊吼。啊，到即马啊，阁是安尼吼。所以即马就是最近毋知有啥物人去 AIT 咧请签证，要知影讲啊到底是安那写啦吼，是毋是真正写台湾安尼有分就对啦吼。啊，所以咱嘛要继续向美国抗议，就是讲啊，你甲阮写台湾，因为我了解国际法，就是讲每一个人一定要有一个国籍，袂使无国籍的吼。啊，但是我会记2009年吼，林志升顶吼控告美国的这个法院的判决吼，是判决咱台湾人吼无国籍的，是无国籍的。啊，所以咱就是继续要打拼，就是讲咱来有一个国籍哈，啊，至少就是讲咱这个受到会当受到美国的这个宪法的保护。啊，我这最近读到这个何水源哦，我摕到一本资料，这本资料嘛是这个秘书长给我的哦，我读喂，伊讲的一挂问题哈。真正确呢，吼、哦！所以我是讲，最后这问题吼、哦，我来讲哦，大家来了解。啊，咱这个要努力打拼的方向，吼、哦，啊，较清楚啦，吼、哦。啊，我即摆要讲的就大概一百当前，吼、哦，咱台湾人一个台湾知识分子，一个台湾精英，因为时代的这个背景，吼、哦，因安怎？在替台湾打拼呢，哈！啊，我最近啊，当前礼拜在做，唔知道有台南县来的这个学员无？哦，这一个哈、哦，台南县的啊、哦，我有拄到台南这个北门哈、哦，这个王金河医师啦，我今年96岁呢，啊，佫活跳跳呢，哈、哦！讲话阁比我较有力吼，丹田阁足有力嘞，96岁，啊伊就是咱咧讲的这个台湾吼乌卡病之父啦吼，也一生为着台湾这得到乌卡病这人吼咧服务吼，一直到今嘛呢吼，啊这个台湾的乌卡病可能大家嘛有了解吼。因为啉到迄个地下水啦吼，啊台南县迄个所在吼，你那地下水挖4-5公尺吼，啉的水啊佫咸的，咸水，啊所以这呢来挖来个几百公尺吼，靠井水啦，所以叫做深井吼，啊因为井水是井水好啉吼，但是内底有迄个化学元素叫做砷吼。啊，砷中毒吼、哦，啊，影响到这个血管吼，迄、哦那个末梢，迄、那个血脱掉咧，啊，流袂去到迄个所在，啊，你个精子头啊吼、哦，就开始烂，因为血袂循环，啊，烂了后呢，发乌，啊，乌了后呢，生虫吼、哦，啊，虫就直直甲你蹭，直甲蹭。穿到安尼，一支脚差不多肉拢要无去吼，啊，迄种痛苦呢，是生不如死迄款痛苦啦吼。啊，伊当时嘛唔知影原因啦，到底是安怎？啊，人咧讲啊，即怪病啦吼，太高病，啥物病吼？啊，唯一的方法就是采脂哦，你的脚迄个膝盖以下骨断。啊，啊，有较歹嘞，大腿也骨断安尼吼，啊，手骨断，迄款情形吼。啊，我有拄到这个王金河医师吼，96岁吼，伊、啊、嘛是非常吼、啊，非常值得咱敬佩的一个前辈吼。啊，咱这个1920年代吼、啊、以来吼、啊，有真侪真优秀的台湾人吼，啊，替台湾咧打拼吼。啊
啊，所以即摆就是讲1920年代到即摆吼，2011嘛将近要百年啊吼。啊，虽然有遮尼济人拍拼牺牲，啊，到目前呢，咱犹原啊，阁是支那人咧统治咱吼。啊，咱安尼真拍拼，趁钱纳税吼。啊，别人呢，支那人咧替咱开遮钱啦吼。啊，咱知影啊，总统府嘛是支那人咧吼。啊，台北市、新北市嘛支那人咧吼。台中市也是吼，所以全台湾呢，差不多三分之二的资源拢伫因的手内，因的用、因的开、因的烦恼吼。啊，过来，啊，所以伫1920年代吼，啊，伫东京有一个，因叫做新民会啦吼。啊，这个新民会就是迄个时代真侪台湾人吼，拢去日本留学读册，哦，啊，组织一个新民会。啊，这个新民会主要呢，啊，是林献堂先生吼，啊，伫这个幕后吼，啊，成立的。啊，1921呢，啊，有一个台湾文化协会成立吼。啊，这大家爱真注意，就是讲台湾文化协会伫迄个时代做真济代志吼，伫台湾四界各地演讲吼，啊，要提升台湾人诶即个文化水准，台湾人诶卫生水准安尼吼，啊，即、这个领导者呢，蒋渭水先生吼，伊嘛是一个医生啦吼，啊，1922呢。这个有一个叫做台湾议会基层同盟会哈、哦，这个议会基层还是日语的写法啦哈、哦，啊，这个、领导人就是林献堂先生哈、哦，啊，林献堂先生啊，对台湾的贡献哈、哦、非常大哈，哦、是台中这个武峰的人哈、哦，啊，是真好嘅，无唔对哈、哦，真好嘅，但是伊。出钱出力吼、哦，为着台湾，啊，一直到迄个战后吼，1945以后国民党来的时阵吼，伊、哦、看了袂做真怎离开台湾吼、哦，啊，转去东京，啊，尾仔呢，啊，伫东京过身啊呢，啊，1926有一个台湾农民组合吼、哦，啊，领导者呢？是江杰啊，甲一个赵刚吼，啊，江杰是一个小学的老师吼、哦，啊，伊辞掉这个做老师，啊，来领导这个台湾人的这个农民运动。啊，伊当时台湾人的农民的大部分是种甘蔗，吼、哦，伫屏东啦、高雄一带吼，种甘蔗真济，吼、哦，啊，但是种甘蔗收着。这个啊，借东会社的北社哈、哦，啊，所以就讲啦，讲给这人出来领导哈，诶、哦，这个农民运动。啊，1927呢，啊，台湾文化协会分裂哈，伫、哦、21成立啊，6后来分裂哈、哦，啊，分裂是迄当时有所谓这个思想上、意识形态上哈。哦有这个左派、右派，迄、那个想法咧无同吼，啊分裂，啊分裂了后呢，一挂人另外佫组一个叫做台湾民众党吼，啊这是台湾啊这个政治史内底吼是第一个啊成立的政党吼，啊1928呢，就是这个台湾共产党吼伫上海成立。哦，啊，尾啊，咱了解这个台湾共产党诶领导者呢，是台中一个女性吼、哦，一个女士贾雪红哦，女士哈、哦，啊，贾雪红女士虽然伊是共产党哈、哦，啊，但是我值得咱钦佩哈，伊、哦、这个女士伊是一个勇女哈、哦，啊，无受到什么教育哈、哦，
啊，细汉就送去红旗安尼吼，啊，尾啊家己自习吼，啊，一直到尾啊，佮送伊个莫斯科大学也受训练安尼吼。啊，当然是伊尾啊呢，战后呢，二二八了后呢，因为国民党要掠人吼，伊走吼，啊，走到中国去，啊，尾啊伫上中国吼。受到中国人的斗争吼，因为伊是台湾人吼，啊，尾啊死的时阵嘛，死甲真悲惨啦吼。啊，1930年呢，有一个台湾地方自治联盟吼，啊成立吼，啊就是林献堂带蔡培慧这个人来成立吼，啊这是领导台湾地方自治参与台湾的一个政治吼。我来过来的，哎，对，啊，以上讲的吼，即个运动吼，主要是争取台湾人的这个，在迄个日本时代，迄当时是日本时代的统治吼，啊，台湾人是等于日本籍吼，虽然迄当时也阁是这个日本的殖民地啦吼。啊，当然，前摆有一个学员咧讲，咱咧讲台湾是日本殖民地，安尼讲敢正确啦吼？啊，会使讲正确，会使讲唔是真正确吼？因为1945年吼，4月7日，日本天皇呢有宣布一个啊诏书啦吼，啊，允准台湾呢参与这个。日本的这个政治吼，啊，正式将台湾划入去日本的领土，吼，啊，所以伫迄个时阵开始呢，台湾唔是这个日本的殖民地啦，吼。那要正确的讲法，应该是1945年4月7日以后，台湾变作正式诶日本的领土，吼。啊，所以林志诚先生因有一个理论，就是讲。既然台湾并入去日本的领土，变作日本这个新的领土哈，新型的领土，就是袂使阁分割的一个领土啊。所以讲起来，咱吼啊，阁是日本的这个籍就对了哈。啊，所以伫这运动中吼，迄当时呢，受到日本政府的这个打压哈。啊，受到判刑的、起诉的，啊，抓去关的吼，啊，我哋一个人吼，唔尔安尼尔，还佫足济啦吼。比如讲，这个蒋渭水吼，啊，一个医生，啊嘛是去坐这个迄当时的监牢啦吼。啊，蔡惠如，这留学日本的吼，王明川、蔡培慧吼，啊，林幼春。林幼春是林献堂的一个弟啦哈，是我那写诗的哈，啊，感觉中亲切哈，这是文学家啊，赖和咱了解哈，台中哈，台中彰化那边的人哈，啊，即马称呼赖和是台湾文学之父啦哈，啊，杨贵定哈，杨贵写小说哦，小说家。啊，捌伫日本吼，得即个奖吼，所以是遮真优秀诶台湾知识分子吼，为着台湾领导一挂运动，啊，结果呢，互日本吼啊掠去关安尼吼，啊，过来，啊，1934年呢，有一个台阳展啦吼，台阳展就是台湾即、這个。一挂艺术家，特别是油画家吼，家己组织的一个组织，因为伫1930年代吼，艺术家特别是油画家，若要出名吼，因的作品爱提起个东京去参加比赛，因叫做日本的帝展吼，帝国展览吼，啊，帝国展览啦得奖吼。啊，就有名起来吼，非常有名。啊，但是这个人呢，认为讲，
啊，咱台湾人家己创作的艺术品，啊，爱摕去啊东京，受到日本的审查委员的审查。你们讲，安尼唔对嘞吼，咱台湾人应该家己来审查，家己来拣咱好的作品出来吼。啊，所以因有这个想法，就是讲因有台湾艺术、台湾主体艺术的想法安尼吼。啊，所以成立这个叫做台阳展啦吼。啊，伫遮主要呢，咱即马知影，遮人即马是真有名，这个台湾人。这个艺术家吼，啊，有陈德基吼、廖继春吼，这咱真熟啦吼。李兆桥吼、颜水龙、李梅秋、杨三郎、陈林波等等吼，啊，佫真济啦吼。啊，这人即卖因的作品呢，伫国际拍卖场内底吼，差不多六号、八号的图吼。都几啊亿的台币啊吼，啊可见因这个水准是非常悬啦吼。啊，伫遮呢，我写这个陈德基吼，啊其实陈德基就唔是这个创会者吼，因为陈德基伫1931年就过身啊吼，伊才26岁呢啊，吼真无彩吼。啊，台阳展34年才成立的吼。啊，因为呢，陈德基伊较少年吼，啊，以后遮人拢受到伊的照顾吼，啊，会当成立台阳展，嘛是陈德基的一个想法啦吼。啊，陈德基伊本人是台北迄个十字吼，十字的人吼，啊，伊伫学校的时阵，功课真好，真优秀吼，啊，当时。学校也有日本人、有台湾人的学生，吼、哦、啊，因为有一摆呢，迄、那个寒假吼、哦，啊，学校决定讲将这学生要带去基隆迄边旅行啦，吼、哦、啊，因这台湾学生反对，就是讲真侪台湾学生吼、哦，拢伫南部来的，啊，难得有这个假期吼。哦因想啊，应该回去厝看看嘞吼，上厝安尼吼，无应该阁带去家人安尼，啊，所以因反对吼，所以学校当局呢无谅解吼，将反对者人吼，包括陈德基，甲退学啦。啊，退学了无，煞无学校人读嘞吼，但是迄当时呢。有一个日本的这个教画图的这个老师哈，我那非常有名，哈，叫做伊势卡瓦哈，这个久川哈，琴一之路哈，琴一郎哈，这个名字哈，大家爱记哈，这对台湾的美术非常非常有贡献哈。啊，伊知影讲这个陈德基是一个人才，图画了真好哈。所以鼓励陈德基，讲你卖到台湾读册，你直接去日本吼，去东京去考试去入学安尼吼，啊，佮替陈德基写一个推荐函安尼吼，啊，所以陈德基就迄个顺这个老师的这个鼓励吼，就直接去东京，啊，去考试就入学安尼吼，啊，所以有这个过程，所以这个伊势卡瓦吼。在台湾呢，足济即个艺术家呢，拢伊提拔嘞，吼、哦。比如讲一个，即我无写啦，吼、哦。即、这个蓝英鼎吼，蓝英鼎吼，伊、哦、是水彩画水彩吼。蓝英鼎伊是当时伫罗东一个小学校咧做老师，啊，即、这个伊势卡瓦先生吼、哦，去到罗东。去视察就对啦吼，去看迄劳动的迄个艺术教育吼，啊，发觉讲，颜水龙这个人画了袂歹，真好吼，所以鼓励颜水龙，等台北，等劳动个调来台北安尼吼，啊，所以颜水龙嘛，会使讲是这个艺术家啊培养出来，哦，就真优秀的这个啊美术家吼，来。
啊，这么说嘞哈，啊，咱在1941年哈，就是太平洋战争爆发了呢哈。啊，迄当时呢，1930年代、1940年代哈，有一个风气，就是讲台湾人啊，优秀的子弟拢去日本留学，哦，一直到呢，迄个战后。哦，1960年代、1970年代，台湾这优秀的人拢走去美国留学，同款哈。伫这个1930年代、1940年代，大家拢去日本哈、哦。啊，但是去日本了后呢，因读册了呢，无阁转来哈，因同啊转到中国的，迄当时叫做华北啦，就是、中国的东北啦哈、哦。啊，因为当然迄当时时代。啊，非常鼓励哈、哦！日本政府鼓励台湾人去中国的华北哈、哦，因为日本伫中国华北成立一个啊满洲国哈、哦，啊满洲国需要人才啊，啊所以这台湾人就是因为这个关系，就去满洲啊、哦、去啊发展哈、哦，啊大部分呢拢做医生的人去到满洲。因为满洲缺乏这个医务人员哈、哦，啊，所以真侪人拢去到遐。但是问题呢，台湾人去到中国的时阵哦，唔敢讲因是台湾人啊呢，所以互相之间呢，啊，家己称作讲因是白籍啊哈、哦，白汉籍就对了哈、哦，就表示讲因是台湾人啊呢哈。啊，伫东洋迄个年代啊。嘛，因为战争的关系吼，真侪台湾人的子弟，因为无法度去日本读册，家庭迄个经济较无好诶，啊，就去南洋做军夫，去南洋作战安尼吼，啊，真侪伫南洋啊牺牲无倒来，非常非常的侪啦吼，啊，咱也有读到李峤吼写的这个《寒夜三部曲》吼。这三本小说吼，啊，其中一本有写讲，即台湾人去个南洋作战，啊，去安那作战受苦吼，啊，尾啊有诶转来，有诶无法度转来吼，啊，可能咱大家还阁会记吼，战争结束了，经过几啊十年吼，啊，阁有一个，哎呦，这虾米飞啦吼，台东人吼，结果伊转来，因为伊作战诶时阵，伫迄个南洋吼。伊个树篮内底啊，拢秘伫树篮内底，伊嘛唔知战争结束啊，拢唔知啊，我继续咧咧走啊，走啊，战争了几啊十年啊，伊个知我战争结束啊吼，佮转来安尼吼，哇，这個、故事安尼吼，好来。哦，爱救书哦，啊，就是战争。唔是结束啦吼，就是讲停战吼，1945停战，啊台湾日本战败吼，因为咱所受的教育就是讲，哇1945呢，台湾战败啊，哎唔是日本战败啊，哎啊咱台湾的想法讲，哎啊日本战败啊，和咱无关的啊，啊咱可能是这年啊，吼台湾人有这款想法啦吼，哎日本战败，台湾这年啊吼，啊所以。伫网络顶端吼，有少年囡仔捌甲写批讲，我这个1945，啊，这个太平洋战争吼，啊，因此吼，互日本飞机轰炸啦吼。讲啊，你讲对啊，唔对？迄当时台湾就是日本的领土啊，啊，那日本去轰炸家己的领土，啊，所以这就是讲对家己的历史吼无了解吼。啊，所以即只我强调讲，是日台湾日本战败，咱台湾嘛是战败啊。伊当时台湾就是日本的领土，台湾就是日本人安尼吼。啊，但是去到中国遮的人呢，因就对即个国民党的即个集团哦，啊，就转来台湾，哦，叫做回归祖国啊，要来接受祖国安尼吼，要接受台湾哦，啊，要来。有好康的安尼吼，好来，啊，饲唔对啊！啊，1947呢，
停战了两冬年呢，吼，就是一个二二八的大屠杀啦，吼，就开始杀人啊，吼。啊，伊当时即个台湾精英，较觉醒起来，较了解起来，讲啊，原来台湾人甲中国人无同，吼。啊，所以因为有即个大屠杀，甲促成台湾呢，有即个台湾要家己做主人。家己要管家己，家己建立一个国家的这个独立思想吼，会使讲伫1947年开始吼，迄、那个以前呢，台湾人啊，佫无咧想讲，台湾有法度变成做一个啊独立的国家呢吼。啊，所以伫这个二二八的时阵吼，你看牺牲的真济啦吼。当然，遮我是指几个啊吼，大家较知影吼，比如讲林茂生啦吼、陈奇啦吼、张七龙因遮人吼。张七龙当然较悲惨吼，伊本身啊，佮伊三个囡仔吼，拢掠去青山吼，其中一个伊有一个囡仔呢，落地啊呢，得到一个证明讲伊是军医啦吼，啊所以。其中一个囡仔佫甲放倒转来，啊，所以伊本人甲两个囝吼，拢清杀去，吼、哦，一家伙啊三个拢清杀吼、哦，啊，这真济册咧写吼，比如讲这个福摩沙比出的吼，比出的台湾这美国人伊写讲，这个二二八和这个清杀的吼、哦，啊，死伤的差不多20,000人以上啦吼。哦啊，即卖就是讲确实的这个数字吼、哦，唔知影啦，哦，当时都看到人老白单的吼、哦，啊，所以无迄个统计数字啦。啊，伊当时的国民政府嘛乱七八糟，无迄统计吼、哦，所以确实唔知影啦吼、哦。但是至少我看是20,000人吼、哦、以上吼、哦。啊，这个单无到的、掠无到的人，就开始走路啊，吼、哦。啊、所以迄当时就是蒋雪红吼，一、這个杨克克红吼，因、哦、遮人就走咱中国去。啊，蒋雪红安那走去中国呢？伊是讲，国民党即款吼，上危险的所在，就是上安全的所在。啊，所以因就走去高雄遮营的军港，吼、哦，啊，军港就是军的啊。啊，所以因是吼、哦、坐军舰。啊，走去中国啊呢，哈、哦！啊，这个廖文业哈，苏炳银，廖文业是走咱香港去，啊，从香港下去日本哈、哦。啊，苏炳呢，伊是伫台湾基隆港，哦，啊去偷入去一只迄个货船呐，哈、哦，伊就装作一个。困工就对了，咧扛扛物件，困工吼，啊，就物件扛咧，就爬去船顶啊，啊，爬伫船顶吼，啊，船驶甲东京时，伊甲跳船安尼吼，是安尼去的，啊，所以这人去到日本的时，就开始从事台湾独立运动吼，啊，上早的台湾独立运动都是从这个日本开始吼，啊，日本了后，甲美国，因为渐渐去美国的台湾人愈来愈侪吼，啊，所以这个整个台湾独立运动的这个中心呢，从啊，从日本移到美国去安尼吼。来，啊，即马吼，1950到这个60年代吼，啊，我拄拄有讲，迄个年代的风气，就是讲即个。大学毕业的这些台湾青年，吼、哦，就是想讲爱出国，啊去美国留学，啊拄拄啊好呢，这个时代拄拄啊美国的工业开始发达，美国的钢铁发达吼、哦，各方面真发达，啊所以提供呢非常非常多的这个奖学金。当然唔了讲，互台湾啦吼，伊全世界吼，学生拢接受啦吼，所以真济，因为安尼吼，请到这个奖学金吼，
啊，包括我本人哈，伫1962嘛，抢到奖学金哈，啊，1962出国去美国安尼哈。啊，即个留学生伫美国呢，伫1956年哈，一挂美国费城啦哈 ，Philadelphia 哈，就是美国宾州费城哈，因有成立一个台湾独立运动的组织哈。叫做 Formosans Free Formosa 哈，因简单叫做3F 啦哈，3F 哈，啊，这就是费城有5个哈，因叫做费城5杰哈，啊，一个罗主义哈，罗主义是早期的这个留美国学生哈，非常非常优秀哈，啊，也英文非常好哈，啊，迄个时代呢。伊逐摆伫迄个美国的《New York Times》吼，写文章投稿安尼吼，啊，杨东杰医师吼，这是医师，啊，现在嘛80几岁啊吼，已经即马转来台湾吼，啊，林明坤这已经往生啊，啊，林义德啊，阿哥伫美国吼，啊，林树华我阿哥伫美国吼，啊，1957呢。这个国民党政府吼，这个、流氓政府开始开放台湾的地方自治啊，所以有所谓的吼，咱知影讲台湾的省议会有一个五虎将啦吼，啊，就是李万基、郭国基哈、53年李元振、郭富兴哈，啊，即马柯世炎，伊是毋是虎，伊是凤吼。啊，所以这五虎一方哈，柯世炎是家己的哈。啊，这个人早期呢，为着台湾人的这个权利，哦，啊，我那真打拼，非常打拼哈。啊，1964呢，啊，咱了解哈，有一个台湾人民自救宣言哈。啊，这个宣言就是讲有3位啊，台湾精英哈。啊，主要是彭明敏教授啊，伊两个学生哈、啊，一个魏丁条，一个贾聪明哈，啊，伊学生啊，主要这个文呢是贾聪明起过的哈、啊，啊，彭明敏教授看看嘞哈、啊，有小修改一下呢，啊，结果这个自救宣言伫印刷厂哈、啊，印了袂好，就去哦，这敬重杀去啊哈。物件拢没收安尼吼，啊，当然，伫迄个1964年代吼、哦，是反攻大陆的年代，吼、哦，啊，你这个独立宣言，就是公开反对反攻大陆，讲反攻大陆无望就对啦吼、哦，啊，当然这款言论伫迄个年代是太头罪啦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这3位。所以是非常非常的勇敢啦吼，值得咱敬佩吼。啊，嘛是因为安尼，彭明敏教授吼，伊就无法度做教授啊，就该软禁嘛吼。啊，软禁伊安那单软禁吼，逃走去瑞典，吼，伊软禁伫因厝内吼。啊，伊逃走的计划呢，伊就是讲，逐日吼。拢徛伫伊个客厅，啊，伊客厅有一个真大个玻璃窗吼，啊，因为软禁，啊，警长拢派人咧监视啊，吼，啊，伊就调工，逐日拢徛伫玻璃窗遐吼，互监视个人看，我啊，伊了个底下无走啊吼，啊，就开始流喙手吼，啊，流头毛安尼吼，啊，就监视个人就看习惯啊吼，啊，就长头毛、胡喙手个。啊，就是彭明敏教授安尼吼，啊，有一天，一个美国的宣教师，就来因家甲拜访安尼，啊，这个宣教师呢，嘛是拄拄啊胡须吼，长头毛安尼吼，啊，所以，隔天呢，徛伫窗啊，迄个是美国的宣教师啦吼，胡须长头毛吼，啊，感谢我哎，啊，伊都还搁伫遐咧吼，无走安尼吼，啊，其实。彭明敏教授已经是等台湾坐船去香港吼，啊，等香港甲坐飞机去瑞典安尼吼，人已经伫瑞典啊吼，
这边的监视的报告吼，照写嘞吼，我那平民教授还搁伫遐吼，几点啊几点徛伫窗口安尼吼，诶，啊，都是伊突出台湾的一个故事安尼吼。啊，即卖1970年呢，有一个世界吼，台湾独立联盟成立吼，啊，即个以前啦吼。就是讲，伫日本有一个台湾独立运动，美国真大啦吼，所以独立运动毋是一个，美国独立运动就是讲洛杉矶、纽约，啊，佮即个中部 Madison 吼，遐拢有四国拢有台湾独立运动的组织，啊，慢慢整合吼，变作有一个叫做 United Formosans for Independence。意思就是讲，全美吼，台湾做独立运动，就是美国已经整合好啊。啊，尾啊呢，美国、日本、啊，巴西、欧洲吼，才阁联合起来吼，伫1970年的正月初成立这个世界的独立联盟吼。啊，拄啊好吼，这个独立联盟，迄当时1970年呢，蔡东营呢，即马立委啦吼。伊做主席啦吼，啊张灿龙啊，捌转来台湾做台南市长吼，伊是副主席吼，啊罗文雄呢，即马人伫台中吼，伊是组织部的，啊邓良志即马嘛转来台北吼，伊是迄个外交部的吼，啊我本人是迄个执行秘书啦吼。啊，拄我1970年啊，拄拄我讲吼，拄平民明先生逃脱台湾吼，啊，去到日本安尼吼，啊，1970年4月24日吼，即、這个吴文雄先生甲我吼，伫美国刺蒋啦吼，刺杀即个蒋经国吼，即嘛已经后壁个40多年啊吼，啊，1970年呢？蒋介石就被驱出联合国吼，啊，这国民党的宣传就讲哇，中华民国被踢出去联合国，啊，其实不是，是蒋介石及其代表吼被驱出联合国，是蒋介石个的代表吼，中华民国的国籍、联合国的籍、游玩呢，啊，佫留伫联合国，所以。中华民国并不方驱出联合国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以后呢，啊，台湾拢讲哇，咱来等于联合国什么吼、哦，啊，中华民国爱等于联合国，啊，无啊，咱都联合国已经有列释出啊，吼、哦，是中华民国改做台湾人民，啊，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，是改加一个人民落去，是名尔，但是以中华民国这个名。啊，搁伫联合国内底，啊，所以你无可能用中华民国的名等于联合国安尼吼。啊，1975呢，蒋介石死亡吼、哦。啊，1977，即、這个台湾长老教会吼，伊、哦、有一个人权宣言吼、哦，啊，要求台湾变成做一个新搁独立的国家吼、哦。啊，伫迄个年代。嘛，非常非常勇敢吼，敢安尼讲吼。啊，1978呢，啊，蒋经国正式呢接因老爸蒋介石吼来统治台湾吼。我来个说嘞，啊，咱知影1986吼，即、這个。民进党突破党禁啦，吼、哦！啊，八六民进党成立，吼、哦！啊，当然即马一个人有真侪人咧讲啊，即、這个民进党会当成立，是因为蒋经国私底下引进的，吼、哦！啊，即咱唔知影啦，吼、哦！是毋是安尼，吼、哦？即无法度查证啦，吼、哦！啊，1987呢，伫台湾实行38年的戒严呢，戒毒啊。啊，虽然是87年戒毒吼，1987年有一个台湾政治受难者联谊会吼，
开会，啊，开会时呢，这个科组长呢要求讲吼，咱来将台湾独立吼，这个意愿呢列入去迄个因的宗旨内底啦吼。啊，结果呢，开会迄日的主席呢，啊，佮提案的人呢，拢予国民党起诉，啊，判刑啊呢吼。啊，所以戒严啦，戒严嘛是照甲你判啦吼。啊，1989吼，啊，郑南榕先生自焚吼，小事安尼吼。啊，即就是讲我特别提起，就是讲虽然是戒严以后吼，啊，无危险嘛，啊，所以真侪人拢跳出来选举吼，啊，投入去即个啊。ROC 啦吼，即马 ROC 嘛袂通啊，应该是 Chinese Taipei 啦吼。啊，其实 Chinese Taipei 吼，翻作中华台北嘛唔对呢。Chinese 唔是中华呢 ，Chinese 就是中国人，或者 Chinese 啊 ，Chinese Taipei 就是中国人的台北。啊，这意思就是讲中国人。流亡伫台北的一个政府，所以叫做 Chinese Taipei。啊，所以你翻作中华台北吼、哦，提高伊的身份啦，迄唔对，是 Chinese Taipei 啦，中国人的台北吼、哦。所以伊这个流亡政府，嘛唔是政府啊，就是流亡 Chinese Taipei， 中国人的台北尔啦，啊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咱即马个想吼，大家从咱的溃烂，咱的精烂，拢投入去 Chinese Taipei 的这个双股吼，安尼对啊唔对吼，嘛值得思考啦吼。啊，当然，雄雄咱听讲，我过去咱在座，我想大家拢足热心吼，我双股安尼吼，为民众、民进党拼啊吼。诶，安尼对啊唔对吼，嘛值得吼，咱思考啦吼。好来。啊，即摆1990年，啊，就开始即个黑名单解放啊，吼。但1988开始吼，即、啊這个古早留学伫国外的大部分拢列入去黑名单吼、啊，包括我本人吼，拢、啊、黑名单啊，开始转来啊，吼。啊，转来啊，佫伫1990虽然突破吼、啊，我是1991转来吼。啊啊，佫袂通转来。我来到桃园机场吼，去互冻掉咧吼。啊，结果呢，差不多四五个少年呢吼，穿迄个皮的夹克吼，佫将我扛起来吼，啊，佫原机甲送转去东京咧。所以我佫无法度转来1991啦。啊，伊当时好，我是足受气的吼。我离开台湾将近30年，拢毋捌佫。打倒转来台湾的土地，我1991，哇，看到台湾安尼吼，啊，伫桃园机场的顶端，哇，看到台湾的土地安尼吼，非常幸福欢喜吼，结果无法度转来啊，个更出去啊，啊，结果好，我就好过安尼好，哎，我用家己的办法转来吼，所以我伫1991年6月吼，一月迄个更出去，我六月就等这个香山机场入来。吼、哦，啊，你嘛安那你嘛咧？我摕别人的护照啦，吼、哦，啊，但是这个护照嘛是爱有技术呢，这护照是真的护照吼、哦，啊，相片嘛真的吼、哦，但唔是我本人啦吼、哦，但喊我生做差不多吼、哦，啊，就甲拄来啦吼，拄来甲看一下，我甲看一下吼、哦，啊，都 OK 啊，啊，都入来啊咧吼，啊，入来我就开记者招待会，我就个宣布讲我回来了。哦，啊！你要找我哦，要安那找我安尼吼。啊，结果我想讲啊，无代志咧。伫咱的故乡、咱的土地、咱的所在，啊，转来家己的故乡哪有做？啊，无咧。啊，这个请你台北这个无天理的这个集团政府啊，伊照甲我判咧，讲我违反国安法，偷渡入境。啊，偷渡入境，啊，你无甲证明过我那偷渡，唔知影我当时倒来台湾，唔知影我从倒位入来台湾，
伊嘛甲判有罪啊，啊判有罪无要紧呢，过去吼，即个伊个黑名单转来吼，拢判五个月、六个月，吼一个罚金，甲你罚一个钱呢，啊唔是呢，我甲判一年，吼、哦、判一年，我判一年爱关呢，吼、哦、啊所以判一年我就爱关，啊你关的时候我知影讲，诶、欸。判一年等于甲判两年，因为迄当时呢，你若刑期两年吼，坐一年的时阵就会当放出去啊。啊，你若判一年呢，爱坐满一年，啊，都等于甲判两年啊，我足苦嘞吼。啊，在判的时阵吼，我伫关台湾关三个监狱，吼，甲掠去的时阵掠去土城，台北土城。啊，土城呢，我甲一个中型的犯呢，都提起某还是啥物款，关做伙啦。我讲，哎、欸，拜托诶，我这一年啊，你十几年啊，那关关做伙，唔对啊，我来抗议咧吼。讲所有的家甲无安尼讲，中型犯甲轻的男男做伙啦吼。我要求我家一个要一间房啊咧。伊讲无咧，我都无房间互你啊，无法度啊。我伊讲好，啊无你高雄燕巢，诶，要去无？遐有一间盖一个，我讲好啊，盖一个就好啊。哦，我着走去甲刷去高雄燕巢吼。我已经卖细间咧，真大间，普通关了十几个人吼。啊，我盖一个安尼，但是地板是差不多烂去啊吼，无小心打落落落迄种啦吼。啊、但是我家一个食饭包搁伫内底，还搁会当行来行去吼，哇，那袂歹咧吼。啊，伫伊内底，我听讲，哎、欸，你的刑期呐，一年以内吼、哦，你会当刷去叫做外野监啦吼、哦，我以前呐、啊，我以前做啥呢？迄、那个监甲无围墙，吼、哦，啊，拜到礼拜，搁会当放假，吼、哦，会当放出去吼。哦啊，普通时呢，啊，恁家的人，恁牵手会使甲你拜访，啊，佫会使住伫遐呢吼，我袂歹哦，啊，恁就忙甲请啊吼，啊，我就甲请啊呢，啊，但内底甲主教啊，你袂准啊，你特别的吼，袂甲你准啊呢，但是结果佫啊准的嘛，佮钓去大南关的山上啊吼，还有一个外野监吼，啊，因为。即、这个国民党诶吼，受刑人伊诶职吼，你若关伫倒位，就属伫倒位职啦吼。啊，我拄啊关伫台南关，啊，迄当时拄啊，迄个县长诶选举啦吼。我讲诶，啊，我都永远无代志咧吼。啊，关伫遮无我咧拼选举啊，吼。啊，我著出来参加即个民进党诶县长初选啦吼。我啊是要安怎选诶？我关伫内底啊，吼。啊，参选的人，一个是侨选的立委啊，陈东山啊，一个是省议员贾三省，吼、哦，啊，一个是省大教授杨德全，啊，甲我咧吼、哦，我要拼初选咧，我哇，这无好拼咧，我安尼关伫内底，你要哪样选吼、哦？所以我就利用透早吼爬起来吼、哦，啊，就去敲电话，吼、哦。在是伊迄个空档吼，也未放风的时阵，就先去敲电话，邮票有诶无诶吼。啊，结果呢，初选结果第一名，我第一名，吼、哦，陈东山第二名诶吼、哦。哇，国民党还佫一步来啊！即马选罢法甲你改吼、哦，你刑期也未届满诶人，未使登记做候选人。我靠惨啊！我都。要搞也未搞咧，差几工啊尔咧，未当登记啊！吼、哦，我想讲安尼有算啊，无算啊，好啦，反正吼，甲、哦、你算一下安尼吼，所以我就宣布退选啦。吼、哦，啊，就单纯选就第二名变做第一名就出来选啦吼、哦，啊，就个别当选啦吼、哦。所以当时我若选，我嘛是台南县长咧吼、哦，啊，但是县长是县长吼。哦到尾是毋是掠关啊？毋知哦，吼、哦，真侪做官长拢真侪问题啊，伊个吹空吹胖，甲你下啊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是好是歹，哈，啊，毋知啊，吼、
这是一个插曲啦吼。啊，1990吼，啊，这个李登辉就任这个 Chinese 台北的总统啦吼。来，啊、来，过一个。哦，1991，咱知影有一个一百行动联名吼。迄当时拄拄我转来吼，啊参加即个运动，啊因为因了解吼，即、這个刑法一百条，就是讲你读起来若咧想啥物的时阵，就是有罪啊吼。你读起来想讲要颠覆政府，安尼就是有罪，爱来关啊。啊所以刑法一百条经过即个运动吼，尾啊取消啊，所以真侪人因为安尼放出来吼。无做诶吼，啊！1992，有一个外道会成立，啊！92后一个台湾教师联盟吼，啊！1996呢，这个李登辉就任，民选吼，这是民选，所谓民选的全台湾拢来选，诶，这个Chinese 台北的总统啦吼，啊！即马真侪。即学者专家啦吼，就讲啊1996年台湾民选啦，所以台湾应该是一个独立的国家啦吼，伊安尼讲啦吼。但是根据即个国际法，唔是安尼，安尼袂当变成做一个国家。吼，来，过来，过五分啦吼。哦，啊，咱知影2000年阿扁啊，吼，啊，我那选做 Chinese 台北总统，吼，啊，伊嘛想要正面建国，吼，正面运动啦，吼，但是正面运动未通，吼，未通，啊，所以不但安尼，吼，伊本身嘛，互拍来，互钱啊人拍来乌罗啦，吼，我来，哦，啊，即摆2006年，吼，林志升顶，吼。哦，有200几个人哈、哦，啊，向美国提出告诉，哈、哦，啊，这个真要紧哈、哦，就是讲台湾的这个问题要用啊足清楚哈、哦，这个告诉有真大的一个贡献啦哈，因为伊这个告诉你若无充分的理由哈、哦，你那有可能要告赢一个政府哈、哦，啊告嘛是爱钱呢。哦，啊，钱阁是啊，拿美金呢，唔是台币呢，所以无相当的把握是唔敢啦吼、哦。啊，伊主要论点就是讲，根据旧金山合约吼，美国呢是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主要的占领权美国是政府啦吼、哦，主要的占领权国啦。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哈，主要占领权国。啊，伊那是主要占领权国的时阵哈，台湾呢，这个土地呢，就是美国的叫做未合并的领土，啊，佮无合并落去美国的领土，但是是属美国管辖的安尼哈。啊，所以既然是美国海外未合并的领土的时阵哈，伫领土顶管，即个本土的台湾人，应该会当享受美国宪法保障之下的基本人权。啊，这个基本人权包括啥呢？包括你旅行的证件，哦，种种安尼吼。所以这是一个论点啦，吼、哦。啊，这个论点当然是。这个何水源哦 ，Richard Hutto 哦，啊林志升等等哦，这论述哦，经过法院的这个论证哦，啊得到证明讲这个论点是正确的哦。好来，啊结果呢，三冬后2009年哈、哦，啊美国最高法院的这个判决文。伊安那写呢？判决文就甲伊写个足清楚。你台湾的问题，就是过去60几年来，你台湾人拢生活伫政治联合内底吼。
啊，台湾呢，无一个一直认知的政府，吼、哦，啊，台湾人伫国际社会中呢，无确定的地位，哦，这是台湾人啊，个台湾的处境啦，吼、哦，啊，但是呢，范英是认为讲。什么人对台湾会使行使主权？哦，这是一个政治问题哦。伊反而无法度来认定讲，什么人有法度对台湾行使主权？啊，所以因为安尼哈，这个反而呢，将这个控告这个案呢，就是唔是讲驳回啦哈，就搁置就对了哈。啊，这咱知影吼、哦，过去真侪美国一再咧发表吼、哦，讲台湾唔是一个国家，啊，中华民国嘛唔是一个国家呢吼、哦。好嘞，啊，所以就是讲美国国会对台湾的管辖权啦吼，它主要就是讲这个林志兴案这个吼、哦。非常非常要紧啦、啊、吼！啊，以后咱要行的路吼、哦，就是讲，咱来要求美国的国会对台湾问题吼，爱、哦、来处理。啊，咱本身就是爱先了解这个问题。哦，今仔日伫咧办这个演习会，就是予大家来了解吼、哦，台湾问题一到位，我想台湾问题就是。美国国会靠我都来处理哈、哦，来。啊，最后呢，2011年哈、哦，将近100年后，民政府对这个时代因应啦哈、哦，啊，咱就是要继续来组织，继续来宣传，继续将咱的论述啊，伫宣台湾来宣传哈、哦，所以咱应该是啊，个是社会运动型。一个组织，吼、哦，啊，咱了解咱的探讨报，咱的目标就是要讲美国的国会，吼、哦，美国的国会议员安尼，吼、哦，啊，那有这临时的时阵，吼、哦，咱较有法度将咱的脚步行较紧的，啊，脚步较在安尼，吼、哦，会当阁继续落安尼，吼、哦，啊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吼、哦，因为我只要有一个。啊，你讲何水源吼、哦，对这个台湾要安怎做吼、哦，我那有讲真济啦吼、哦，啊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可能刷了就是要食饭啊吼，啊，所以卖甲大家占时间安尼吼，啊，今仔的这个课呢，咱直接来结束，啊，感谢各位学员，感谢感谢，起立，立正。家里老卡吃饭，哈哈。各位学员吼，有交5000块啊，无摕收据的吼，有四个人，拜托搞我来我这搞我讲一下好无？因为我在找这四个人名。即昨也是今仔日有交5000块啊，无签到啊嘛，无摕到5000块收据的人，请你来找我，拜托一下，谢谢。啊，恁十元包哦，那迄个爱思卡未完成的人哦，100光阴起来才办吼。到点半吼、哦，点半会到点半开始哈。哦嘿，啊，无啦，无，迄张爱思卡摕着啊，你遮有？对，迄无爱思卡过另外，另外这唔是啦，另外这伫迄个林志正先生遮，吼、哦。